小姑娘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接弟弟放学。啊？你从那么远的学校跑到这里来接弟弟啊？那你家住哪儿啊？啊？哦，要不要阿姨用自行车送你们两个回家？不行，妈妈说不能让陌生人跟着自己回家。哎呦，这警惕性还挺高的。 好吧，好吧，好好带弟弟回家，路上加小心啊！哎，等会儿，弟弟的声音不对呀，咳的，哎呦，发烧啊？你是不是特难受啊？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发着烧再这么咳的话，很容易得肺炎的，知道吧？必须得上医院去啊！稍微等会儿啊，阿姨拿自行车去送弟弟上医院啊。 别动啊！哎，别跑！你们俩站住！别跑！别跑了，快点！请你保护我，如同保护眼中的苹果。是同人。哦。 你们跟警察说了什么？你跑什么呀你啊！你跑！哎呦！你怎么有刀呢？